今天我们来到了 A1，谁要做这个？结果一台又要吵架了。哦，没有人啊，没有人要做了。今天我们来到夹娃娃机，喂喂喂喂。要玩什么啊？只有我一个人吗？好吧，随便喽。当兵，一步。哇，打棒球的 Kitty 猫猫和 Melody。哦。哇，大胖兵。哇。来起来。啊，只是瘙痒而已。骗人的。呼呼。妹妹，我夹得到吗？试试看吧。加油！啊！夹到了 ！Oh my god！ 亲子馆内。下次来玩好吗？哇，好好玩的溜滑梯哦！我也想去玩。哦，蜡笔小新，该不会有？那应该没有什么 Sanrio 的东西吧？不要进去，不要进去，快走！好可爱。新娘子Melody跟新娘子 Kitty。哦，这妹妹喜欢的。等一下来讲。妹妹，帮我夹2个看看。哇，你找到？妹妹，帮我夹。可以吗？可以。冲啊！哇！哇，有发夹哎！太多了，我不知道选哪一个耶。怎么办？要选哪一个？嗯？随便拿吗？好。哇，这是什么 T 恤啊？太搞笑了！哇，小鸡泡面，牛奶糖，哇，吃着糖，炒拿铁，哇，买了这么多，哇，这样啊？怎么这样啊？好了，先回去放东西吧。哇，才11耶！没有啊，我们今天在那边喝酒了，然后就。日本面包看着就是好吃，日本面包一看就觉得很好吃哈，而且一定要标示说它是用北海道的产品做的。哦，明太子，好想吃。哇，出手了！线下街过来了。哇，是当 key 耶！当 key 出来了，这也就是商店街。李小璐商店街，还没关。李小璐之山。有点下雪，不过还好，没有很冷。天鹅，要加一只吗？太大了，太大了，太帅了！下雪了，啊，红灯了，红灯了！
哇，太棒了！阿里马斯，小心地板滑。哇，全身都是雪了。准备去吃晚餐喽。在下雪。哇，这个雪对着脸飞过来，好浪漫。哦，原来我衣服都白了，真的耶。布也白了。啊，雪飞到眼睛里了。今天的晚餐，哇，太棒了！大螃蟹。这个是点餐吗？加点的。哦，QR code 好。哇，吃饱啊！有东西可以拿。哇，好大块的肉啊！吃吧。哇，你的手在冒烟。别碰。哇，现在是米鸡啊。和牛算也是有。啊，和牛已经不稀奇了，已经吃得很饱了。和牛吃。吃了29000，吃29000。哦，今天螃蟹吃太多了，我再也不想再看到什么螃蟹了。啊，超大！哇，晚上下雪下好大哦，太凉快了。走了。哇，雪对着脸上飞过来的感觉太浪漫了。我头上不知道长什么样啊？那个。哇！别抽了，抽了，是这个。这两个现在都是这个。帅！啊！全员到齐，什么东西啊？乱七八糟。啊，头文字 D。哦，阿嬷，你有2个袋子送，买慢哦。阿嬷送的哦。哦，叔叔也扭了一个。阿公也在扭蛋。叔也转了一个。往楼升喽。买东西回饭店吃睡觉。都是大瓶的，是吧？买饮料，当然要选北海道限定的啊。配个烧布丁，还有这个火腿，耶！啊，采购，好，买好回家，拜拜，罗森，明天见。哇，现在看不出来路在哪里。大。哇，今天去超商买了这些，我要看。好，晚安啦，大家。